哦，还在凶，还在凶。刀住哦，刀住哦。慢慢来，慢慢来。是很重吗？很重。龙胆啊，这龙胆。为什么知道这样？哎，哪有人每次来都钓大鱼啊？神经病哦！每次来都钓大鱼，不用跟他盯，放着，放轻松，然后收视线，收视线。啊。慢慢跟他盯。哦，他累了。慢慢拉回来，不用太大力，不然线会断。水啦，水啦！把握，把握，好好把握。哦哦哦哦哦！一直凶，真小啊！啊！喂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了吗？他没力了吗？他好像没力了。注意哦！哎，这只很凶哎，就拍就拍就拍！哎，他还在出现。你可以跟军队呛了。你有丢过龙梗吗？哎，哦，翻出来了，翻出来了，翻出来了，有机会。在中间，在中间，你有看到吗？有。注意啦，好好把握，兄弟。哎呦，好样的哦！哎呦，可以哦！哎呦，不用那么高，稍微拉起来，到这个地方，对，好，然后再收，对，放下的瞬间收，对，他没力了，对，他没力了，会不会拉起来是小只的，然后你自己完成大只这样？很会演哎，回来了，对哦，开奖哦。哎，很沉哎，很重哦，很沉哎，看看有没有破米哦。手酸哦。没想到今天的任务是大鱼手。哦，大的吗？看起来没有很大哎。那你自己拉的很爽。他真的很凶哎！看他还在抽啊，他要出去了，出去了。他要出去！哦！什么啦？是什么？这水流很大哎！哎，他要抽出去了！不讲武德哎！你要破你的记录了吗？哦，还在出去，拍！回来！好大！这是龙胆吗？哎，是哎，龙胆哎！他拉了10分钟了吧？好累哦。差不多。上一只鱼玩那么久，回本了啦！他很凶。你先回本，你今天要请吃饭了。我要休息了，今天就钓到这了。回来！哦，他还在拉哎，很重吗？很重。如果你要不要体验一下什么叫重？你可以。你要拉干嘛？因为太快上来了。我不要，我怕我等下把那个鱼弄丢了。哦，也是。干，往右边走。超凶哦 ！FG 啊，这只应该在 FG 的重量了。50公斤哦。他累了。我操！他累了。呜呼！更抓不起来。我需要搭手。好，那你自己拿。那个线杯打开，放松了，因为它已经上来了。好。我等下。哎，小心。拉右边，你拉左边。拉这里，我要拉那个网子。对。哇，好重啊！好重啊！好大只哦！哦，好大只哦！对，再下，看超大只的，剩余的概念吗？一人扶一边，对，来，耶！ 1、2。1.2米，还1.02米，刚好碰你。好，我们把不行，剩一下就好，跟，走快，
哦，我操，勇哎，帅哥！帅帅帅！更超重的， OK， 超重的。好，放回去。要不要举起来看看？哎，我可以拿你那个它。超重的，跟你有超重的，哇，它牙齿超多层的。对啊。好，算了，不用了。超重的。对，我觉得这样就好了，看。